来看到全球规模第2大的美国芝加哥工具机展登场了，吸引了100多家台湾厂商参展。那么外贸协会也趁着展览期间举办了台湾工具机形塑未来记者会，希望借此呢提升台湾工具机在美国的整体产业形象和能见度。每2年一次，号称全美最大、全球第2大的工具机专业展——美国芝加哥工具机展登场。来自美国、德国、日本等国际知名工具机厂商，共2400多家热烈参加，展示自家最顶尖产品。台湾厂商也不遑多让，共有来自3个工会的100多家厂商前来，并在外贸协会的协助下，举办了一场台湾工具机形塑未来记者会，宣传台湾工具机产业形象。台湾的工具机可以强到日本机器可以做的，我们90%日本可以做的，我们都可以做到，但是我们价格比日本的机器更合理。那也因此，因为台湾的工具机的优势，我们的速度快、客制化程度高、价格合理这3大优势，让2015年我们台湾工具机的出口产值占全球第5大，那我们的产业的产值呢占全球第7大。同时，大家很多人不知道的是，我们内需消费市场，我们的工具机内需消费市场占全球第9大。也因此，虽然台湾比我们的 Lake Michigan 还小，但是我们从不停止求新求变，从不停止我们追求最好的。记者会以智慧制造及航太产业应用为主题，包括驻芝加哥办事处长和正环副处长陈琼玉都出席与会，介绍台湾最先进的工具机技术以及未来发展的可能性。看好这次展览的商机，台湾工具机大厂友家集团也租下了1万尺的展场空间，展示10多台大型机具，吸引不少买家前来洽询。友家机械旗下的美国 SMS 公司董事长陈天华表示，由于弹性的策略运用，友家现在是全世界第3大工具机集团。友家机械您可以看到 FFG 的意思就是 Fairfriend Group。那 Fairfriend Group 是来自台湾我们成立于1979年，在短短的37年里面，我们已经一举跃升为全世界第3大的工具机集团。您可以看到在这个全世界10个国家，我们拥有35个品牌，54个工厂。而且我们并购的这个进度持续的在进行中。那么这一次呢，那么我们的业者呢组了那么大规模的团呢，在芝加哥呢参加 IMTS 展呢，那么我想呢他们的成果是相当的丰硕，所以我们业者呢也希望经由这次参展，然后学习到一些经验，那特别是跟美国的产业界呢做一些交流，希望说能够把我们的高品质的产品成功的打入美国的市场。台湾工具机产品优良，加上不断升级精进，受到世界各国肯定。透过这次展览，将可提升台湾工具机在美国的整体产业形象和能见度。台湾文化电视张淑义美国芝加哥采访报道。